救护车抵达意外现场，摩托车被压在围篱网下。41岁女骑士勉强坐起身，但她满手是血，赶紧送医治疗。她还从下面爬起来，手上都是血，然后连骑车都会晃。 目击民众说，再差几秒受伤的可能就是自己。重回现场，在台中市北屯区重划区，风声呼呼，长30公尺的 H 型钢护围篱，疑似因为瞬间强风应声倒下。现场工人帮忙指挥交通，他们说上午风势特别大，早上8点风速大约6到7级，连骑车都骑不稳。加强那个固定跟那个钢筋再电焊起来。 骑车上路遇上强风，没想到路旁围篱瞬间倒塌，幸好中间网状没有直接强压女骑士，但人被压在摩托车底下，造成多处挫伤。现场工人电焊加强固定，是人为还是强风所致，还要调查。记者徐文鹏新台中报道。